船只缓缓靠岸，上岸的游客惊魂未定。他们三人到绿岛玩 SUP， 在玩的过程当中，因为风浪过大被卷到外海去，根本游不回来。幸好当时有一艘娱乐船接获海巡单位的通知，迅速前往现场搜救，把这三名游客救起来送回岸上，而救护车也已经在一旁待命。事发就在绿岛中寮，暑假期间有大批游客涌入岛上，少不了玩水上活动，很多游客都会选择近期很夯的 SUP 丽桨。20号下午4点多，有三名游客疑似因为南风太强，三人体力不支，没办法自行划回岸边，船只前往救援，将三人连同丽桨载回公馆渔港。幸好游客只有饱受惊吓，没有受伤，无需送医，已经返回民宿休息。东森新闻在台东报道。